Hello， 朋友们。铲屎官，你不许动我遥控器，听到没？我先睡个好觉，等路飞来。这空调怎么这么舒服呢？真是个好东西，给你们人类点个赞，再给铲屎官一个震慑的小眼神，就问你怕不怕？好了，不跟你多说了，我要睡着了，太困了，你下次再见吧。